怎样是这？咱叫大菩萨，大家晚安，大家好。晚安。咱今仔日是咱印度最后一课，咱来家己看这金刚经，那个顶50页，头一段，头一字。50页头一段，头一字吼。咱即摆家己念落来吼。尔时须菩提，闻说是经，深解义处，体内悲泣，而别不言。希有世尊，佛说义书甚深经典，我将昔来所得慧眼，未曾得闻义书之经。世尊，若复有人得闻是经，信心清净，即生实相，当知是人成就第一稀有功德。讲在这个时阵，须菩提听到这个金刚经了后，深深了解到这个深奥的道理。像安尼，若讲放声大口来对佛道安尼讲，讲真稀有啊！世事，佛你来讲遮尔啊深奥的这个经典，我就以前嘛有去听到，嘛有去学这个道。但是我所得的这个慧智慧的目睭，也毋捌看到遮尔好的这个经，遮尔深奥的经典。是啊，假使若有人来得闻是经，讲在听到这个金刚经了后，生出这个信心清净，就会生出这个实相的这个真理出来。所以咱就知影讲，这个人一定成就第一稀有的功德。对着本文，咱顶期有引导这个六祖的这个解说，咱英文换来看这李顺阳祖师的注解，看安怎？咱即卖来看李顺阳祖师这个注解。释迦说法41年。未经说真空实相义，往昔须菩提虽得慧眼，但未悟真空实相之理。今一论意义，比喻交集，彼者叹息之不悟，彼者叹经闻此经。定悟微妙实相之义，故感激退类而别复言。稀有世尊，佛说之书甚深经典，我将昔来所得慧眼，未曾得闻之书之经。须菩提又言：如果有人闻此法界经，信其本心本来清净，不起无量，心详寂静，即生实相。当知此人成就第一稀有功德。第一稀有功德者，即佛德也。故曰：若复有人得闻是经，信心清净，即生实相。当知是人成就第一稀有功德了。咱内中两个注解，咱先来看注解第一，事爱安尼讲：说文断注，故叹以叹而别，叹以喜乐为类，叹以哀怨为类。
需要来因这说文，段先生来所注解，讲古早这字叹，甲这字叹，平平是叹，但是意思无共款。这字是赞叹的叹，这字是怨叹的叹，所以讲这两字的意思无共。讲这字欠，这字这个叹，这是你欢喜快乐这一面。讲赞叹，赞叹来写这字叹，因若这字口字边这字叹，这是哀怨这一类的怨叹，这是哀怨这一类的，所以这两字叹无共款。注解第二，有老书典安尼讲：寂静，离烦恼越静，绝苦患越静。有老书典讲，这个寂静是啥物？讲咱会当离开着这个烦恼，这叫做静。咱这烦恼，咱会当离开这个烦恼，咱的心就安静，就叫做静。绝到这个苦患，这个苦患拢无，安尼就叫做静。寂静等于会使讲心无烦恼，身心安定，才叫做寂静。咱即摆来看李顺良祖师这个注解，讲佛陀来咧说法，讲40多年。也无讲到真实、真空实相的道理。对着这段文，咱适当的再来因这个无量义经来甲咱做引证。因为佛陀来咧讲道，初所因迷入悟，互你来因这个迷入来这个问了后，才一步一步甲你引导。互你来进度，所以以前师菩提虽然得到这个慧眼，拢慧眼免咱得着。你知影这慧眼毋是咱的目睭，是咱的这个智慧，智慧的眼。现在叫做智慧的眼，咱有法度看出这个道理。这个是咱有得到这个慧眼，所以这个智慧若生出来，你就有这个慧眼。在五眼的中间，肉眼甲天眼是属于咱目睭的方面，若慧眼甲佛眼属于在这个心的方面，若佛眼无论是这个目睭甲这个心。拢齐备，才叫佛眼。这咱有机会，咱再甲咱大家介绍。虽然伊来得到慧眼，伊开智慧，但是智慧三不定。亲像讲咱读册也共款，做囡仔的时阵，就教你讲爱安怎念册，念这个课文。即摆你在较初中，就甲你教讲，你爱国学，这初中开始就爱知影这个道理。你甲高中，你爱搁知较深一层的这个道理。但是高中毕业，你还搁毋知影大学的这个教法，所以就要搁进一步。师傅内底听经闻法。虽然讲伊有这个慧眼，毋过也未悟到真空实相的理。真空实相的理，就是咱的本性这个理。为的是来，若以普一般的这个学者来讲，所以来研究这个经文，若进一层了解这个意义。
啊，既然了解意义了后，你来开悟，你才有法度看出本相。啊，所以伊来所研究的是知影伊这个道理的尔，未了解讲真空实相这个真理。今仔一个听到这个金刚经这个道理，这个无常的道理，悲喜交集，一面欢喜，一面悲哀。悲是悲啥？悲就是怨叹讲，较早那会未晓去悟到这个无常的理。咱这心本来的清净啊，实在讲起来，金刚经，咱的本性的中间拢记住。这佛陀甲咱讲过，你本性的中间拢记住了这个金刚经。啊，现在咱就要来研究金刚经，因为咱未了解咱真实的这个本性，所以要照着佛法来，互咱对人了解，来进入这个悟到真空实相这个理。喜欢喜，欢喜就是来赞叹讲，今仔日听到这个跳发生死的这个金刚经。来悟到这个微妙实相的这个道理，微妙实相的道理，金刚经安怎甲咱讲？讲应无所住，自性其心。你无所住心，就是这个微妙实相的这个道理。所以感叹会使讲较刺激，这样的眼泪一流。对着佛安尼讲，讲真稀有的世尊，讲佛伫咧讲这个字书圣经的经典，讲事你讲到遮尔深奥的这个经典，我以前听遐久，虽然讲我捌这个经意思，但是也毋捌。了悟到这个金刚经这么深奥、这么清净的名理，所以师父伫又不再讲，假使有人来听到这个发这经，发这经就是金刚经。假使有人来听到这金刚经了后，相信到伊的本心。本来清净，咱的心本来清净，本来无烦恼。烦恼伫哪来？烦恼就咱去惹，是咱烦恼咱去惹。咱讲六根来对六尘，你生六识就生烦恼；你六根来对六尘，你会当生出六波罗蜜，你就无烦恼。等于讲，你有迄个心逐个寂静，心空无物，你袂去有境甲伊影响，那安尼你的心，这就是你的本心，本来清净。你本来清净，那有这什么烦恼啊？所以讲，你的本心本来清净，袂起到这个能量，心永久寂静，那安尼就生这个实相。实相就是咱本性，毋是生出个本性出来。生就是生，就生存在迄个内中，存在你的本性的内中。咱今仔日你若当讲，相信着你的本心本来清净，袂起无念，有法度永久寂静，那安尼你就住在这个本性的内中。咱就安尼，你就知影讲，这个人一定来成就第一稀有的功德。伊安尼，伊法度心清净，毋了讲金刚经甲咱讲应无所住，而生其心。伊的心都会
会当住在这实相的这本性的内中，所以就会当来成就第一个功德，就是要来做佛这个功德。讲第一稀有功德是啥物？就是佛的这个功德，成就佛的这个德行。佛德就是成就佛的这个功德。所以才讲若何有人得闻是经，假使有人听到这部的这个金刚经，伊的信心清净，等伊的心逐个清净，就住在这个本性的内中。就是讲看出本性，看出本性，这个人一定来成就第一稀有的功德，就会来成就这个佛道。这个功德，咱拄仔讲，佛道讲道40多年，无讲真实的道理，无讲这发生死的道理。咱即摆来看《无量义经》的一段文。咱即摆来看《无量义经》，大庄严菩萨便有言：世尊说法不可思议。我正依云所说之法，虽无所疑，利诸众生，生利益心，故重诸世尊，传自得道40年来，今何独说甚深无上大乘无量义经，即得成就无上菩提呀！唯愿世尊哀悯一切，况为现在及未来世众生分别说之，仍无疑望。佛告大庄严菩萨话：现在已成闻，如来之事甚深微妙之意，已能度利益众生，发众生苦。宜能安乐，是真大慈悲啊！以是因缘，已必即得成就无上菩提啊！善男子，我先以菩提示下，端坐6年，得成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是以不敢观一切法，不可直说真理。何呀？依诸众生性欲不同呀，故以方便力说种种法，是故42年来未显真实。无量义经安尼甲咱讲，讲这个大庄严菩萨来对着佛道安尼讲。讲事世尊就是世所尊重，在于这个所在就是讲事你伫咧说法，会使讲不可思议，无法度用想的嘛，无法度用讲，是奥妙的所在。阮大家，我等于阮大家听到你讲道的人。讲阮大家对这个佛你所讲的这个诸法，虽然无所疑，你讲的话，阮拢会当接受，会当来照安尼来修，无啥物疑问。也毋过来考虑到所有的众生，会生出利益的心，啥会生出利益的心？初的是讲，你来念佛、念经，你会去西方。即摆过来就讲，你爱了解这个经的这个意义。搁再来，你爱悟出你的本性，会生出迷惑的心啊。所以重新来请示世尊，讲你自你得道。
凡自得到40年来，讲照着你来得到了后40年来，拢无讲这个真理，为怎样拢讲的道理拢正好，为怎样要独独今仔日要来讲这圣心无上的大乘无量义经？你是哪要来讲这大乘无量义经？咱来知影讲无量义经，就是法华经的顶头。要讲这个无量义经偌苦楚，你知无？安那苦楚？本来你听佛陀说法，几落万人，几落万众。要讲这个无量义经，要讲这个法华经的时阵，一寡走了。本来就我就求我来拜佛，佛祖就甲保庇，佛祖会带我去西方。即摆你就爱家己修，家己做，唔爱听走。佛陀唔爱讲，伊个弟子舍利弗讲：师父啊，你爱讲啊，这道理你无甲你开破，我未了解啊。就开始佫讲，我讲落一寡只来连神也走。本来有天神去听，连神也走。舍利弗，这个佛陀就佫停止无咧讲，无咧讲，这个舍利弗佫来求这佛祖，求佛陀。佛陀看你遮尔啊诚心，我来讲这个法华经，系啊。连伊个地主就说走，本来几落万人一个听，才甲剩几十个。迄当阵佛祖就讲止，当然，莫搁讲啊。这个舍利弗才开声讲师父啊，要了脱生死的道理，你若无讲，阮无法度脱生死。假使人拢无要听，我嘛要来听，剩几十个尔。才开始讲这个法华经，就是伫这个无量义经开始讲起，讲先独独来说到这个甚深无上大乘的无量义经。无量义就是这个道理，会使讲非常的广阔。意义非常的深，会当互你马上成就无上菩提。以前就是讲，你着爱慢慢修啦。即摆讲马上，若讲顿悟，直至人生见性成佛，安尼是我做袂到，我无。所以阮绝对希望师父你会当来可怜着所有的这众生，扩大为着现在甲未来世众生来讲这个道理，互因会比当咱无这个疑望，互你袂产生疑问。你本来就是讲来依靠佛，就会去佛祖的身边。即摆讲袂用，毋免依靠佛，咧依靠你自己。这是甚么原因啊？你要讲互因听，互因无这个疑问，迷惘的心，甲伊束缚着啊。所以佛陀就对这在庄严菩萨安尼讲善哉亦善能，善哉而个赞叹，讲你会使讲真善。会晓正老问这个意义，讲如来如是甚深微妙之义，如来就是佛，佛这尔啊深奥微妙道理，你会得通来你问，何当利益着真济这众生？
甲这众生来觉着这个苦，互因来得到安乐。啊，要咱觉苦得安乐，毋是佛陀甲伊觉苦，互伊得安乐，是家己安怎样家己来觉苦得安乐。咱就有讲过嘛，咱来大家拢是肉身伫咧做代志，大家拢有肉身。你肉身拢来对待这个外境，若欢喜来，你就对欢喜；若艰苦来，你对怨叹，这拢是苦。你欢喜过头，嘛变成苦。啊，要安怎样觉这个苦？就是咱爱教咱讲要安怎转心境，讲咱心要清净。你的心若清净，你就离苦得乐。所以金刚经真济只个，你若家看讲金刚经的内中有28品，观世音菩萨普门品，伊讲观世音菩萨来观到这世间的众生，看到世间的这痛苦，拢来去甲解围。啊，咱哪能定下咧苦？毋是安尼啦。观世音菩萨实在是在你的心中，咱的心来看到这个外境的苦，哦，咱用这肉身来接触到外境这个苦楚、苦恼，咱来讲，哎，我是观世音菩萨，我要来度到这个苦恼的众生。安那苦恼的众生，六祖大经有甲人讲，度你自这个心中的众生，度你心中内底的众生。心内底有甚物众生？所谓邪迷心、共魔心、不善心、嫉妒心、恶毒心、二事定心、尽是众生。等于讲你无好的心。拢是众生的心，你若将这无好的心甲排除，来产生这个清净慈悲的心，那安尼你就会当来成佛。啊，所以这个观世音，拢是讲咱的心。啊，你若未了解，你甲当做外口，啊，那安尼，有当时啊就会去行到天堂去。所以讲，拔到众生的苦，会得到安乐。你若会晓运用这个法，你苦恼你就会转移，你苦恼转移，自然你的心境就安乐。这真正是大慈悲啊！大慈悲就是咱慈，就是来互人这个快乐。互人快乐是慈，亲像咱老母咧疼疼的慈，悲就是别人的苦，互你苦恼会当转变得到安乐，这真正大慈悲。为着这个因缘，你将来马上得到成就无上的菩提，即个无上菩提，无上。就是无更较悬的道，等于你就马上成佛道。啊，那这段文咱家己做一个回想来讲，佛陀对在大庄严菩萨安尼讲，讲你今仔日会去通啊为着众生来去修，要来利用这个众生，互咱众生会当拔苦来得乐。这个真正要救拔众生的心，救拔众生是救拔咱心中的众生，不是救拔外口的众生。你若当了解这个道理，你马上就成就最高的道，就成就这个佛道。讲善男子，讲我
先在这个菩提树下端坐6年，你若叫唔通叫文字甲你列入去。佛陀伫咧菩提树下坐6年，这你会感觉疑问咧？咱也知影讲，佛陀伫菩提树下，菩提树下咧苦修拿，苦修拿修6年。来咧修炼6年，就讲等于端坐6年，以后安尼你啊坐拢无作用，来苦修苦行无作用，就是伊在这个菩提后来这菩提树的下骹来观名称来悟道，来悟到这真空的道理，才来成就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本来拢做一寡拢只会糟蹋自己的这身躯的代志，拢无成就，等于你啊讲我你啊渐渐你啊坐无作用。但是当伊在悟到这个真空的道理了后，伊就来成就无上的正定正觉。哦，阿耨多罗就是无上，三就是正，妙就是定，三就是正，菩提就是道。再讲无上正定正觉，就是会使讲来成就这个佛道。所以用了这个佛眼来观到一切法，你当阵啊已经开悟这个佛法，这真正的这个本性的法，用了这个佛的这个眼来观所有的这个因缘。会使讲利用你直说，但是真理袂使直接来讲，是安那袂使直接讲。真侪听道理听无，其实咱大家真有这个善因。有当时听无，你嘛勉强要来听。你若听有，你就会当成有道。啊，这是一个念头，念头若转有过，马上成有道。啊，无你若你，敢若你经典的内中，来你追随着这个经文，永远无法度了解。所以佛家有甲人讲数依，数依就是依这个依义不依义，咱依着这个道理，袂使依着这个字。依法不依人，依着这个道理，袂使依着这个，唔免依着人。比较讲，顶下我有讲过，有人甲讲，啊你无来遮讲道理，我要甲你学道咧。我讲你毋是甲我学道，啊那毋是我听你讲道理时，咱毋是甲你学道。我你道理嘛听遐济啊，你是来遮甲我结缘。啊！我来分享着咱师尊分享着祖师甲古圣人的道理，互咱参考而已。你爱依着你的本性来修行，才是正确的。如果后了，我也无修着。啊，依法不依人，你依靠人有效无？无法度。咱依靠咱家己，依智不依识。咱依着咱的智慧，毋通依着咱的知识。咱知识就是讲，看你这个现实，看你的表象。智慧你会当判别是非曲直，判别这个善恶。搁再来讲，依了义定，不依不了义定。佛陀你讲的定是方便，了义就是知影这个脱生死的法，这了义。不了义就是，亲像咱拄仔讲的讲，这个普文品，你若叫大火甲你烧，啊，你念观世音菩萨，火就化去。这有一个了义，甲一个不了义。你若了义，你就知影讲，这个火
毋是外口的火，是咱心中真火、怒火、欲火种种遮个火。遮个火你若有法度，你若知影讲这个火起起来的时阵，念观世音菩萨啊，我是观世音菩萨的弟子，我无用当来受气，我无用当来产生遮个无路用的这个火，那安尼心就切落来，你就一定得到这个火就化去。这拢是一只真理的法，所以咱讲属意就是爱依靠咱这个，咱每一个拢爱依这个属意，毋是要来依靠这个经典。咱就捌讲过讲，经典敢若亲像地图，要报你讲安怎去到目的地的所在，敢若地图。地图有高速公路，有快速道路，有省公路，有县道，拢会到的。啊，若是甲你讲做上界紧的方法，就是你讲你高速公路直接去。啊，甲你讲，你知影还未到位。你捌这个经典，你讲等于你地图你真清楚，但是你未到目的地。你要是你家己看是要开车，还是要坐车来去到这个你目的地，才是真正的成就。所以这真理无法度直接讲，因为真理是拢伫咱的心中，咱家己去实践出来才是真理。所讲出来拢是后天的理，拢是像地图共一般。地图是甲咱教讲咱要安怎样啊，较佛祖迄边的这个批案，啊你无去做，袂到位。那是甚么原因？袂用你直接去说这个真理，因为所有的众生，伊的性甲欲无共款。有的人是，你看有的人修养足好个，要我修养无好。我有的人修养足好，你干嘛伊嘛笑笑，你嘛咧私子啊，因老爸啊吼，较早因老母定安尼讲，伊讲我听道理。啊，听道理，因若句讲，你有当时个圣地才歹，你听道理啊，甲因阿学，你就好啊。这个是一个美感的所在。咱这个黄树这因老爸啊，会使讲，哦，人奶啊，逐项嘛好。啊，咱听道理的人性地无好，这就是爱改的所在。性地若改过，就是好，就是好，就是觉者。你知影讲，你安怎样来去改变，这就是觉者。所以咱人性甲欲无共款，所以用方便的力量来说着种种的法，安那方便？就是做一个宽裕的办法。你甲讲你的心情无好，用你来念经，你去说咯。你心情无好，好来拍拼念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袂记你去这个心情无好。那你暂时去甲西方啊，但是你若无真正得到清净，你无念佛的时阵，共款又搁这个心情又搁无好。所以咱即摆修行就是讲，你要来念佛，你去西方。你真正你爱佛心来显现出来，你佛心显现出来就是觉者，你有觉悟，这个烦恼袂甲你影响，你就甲你在这西方的所在共一般。所以要用这个方便的力量来讲着真济法，事故40亿年来而现真实。
所以这个关系40年来、40多年来，无显著这个真义实相的道理，是讲这个教理、教法，这真实就是真义实相，无将这真义实相的道理改变出来，现在无将真义实相的道理现出来，藏在这个内中，你家己无去开悟出来，这真义实相显露袂出。才讲42年来历显真实一句话。啊，咱今日讲来到遮，时间就差不多，想要来过一段落。啊，咱今年那是最后一课，啊，即摆就是明年开课的日子。明年开课的日子是咱后下的课是咱正月22日，哦，正月22，拄好敢若3月初6，咱3月初5，所以国历3月3月5号。3月初5啦吼。国历3月初5，啊，农历正月22。啊，这是咱开课的日子吼。啊，咱有别个主讲吼，别个老师，这庄老师伊是正月16就开课啦吼，啊是后下个课。啊，搁再就是这个陆老师嘛，你正月18啦，吼，啊，甲咱大家先宣布过。啊，在过年的中间，啊，后下面你同咱讲一定去甲咱拜年，啊，借这个机会甲咱拜一个早年，吼，啊，祝福咱孙子孙弟，咱这大菩萨，会使讲明年是牛年，牛来运转，咱的心嘛爱家己运转，牛等于旺旺。义嘛，牛就是义。讲咱真，人讲旺旺安尼，如果咱会晓转一个心，把这个烦恼转做道，把咱相转做这个性，互咱日子当下来成就这个大道。哦，等于咱亲像讲，这个从这个56亿7000万年来甲伊完成，互咱成就这个大道，恭祝大家，祝福大家。就讲来到这，谢谢大家。